都很烦。我买了这个包包，然后我们今天晚上有螃蟹，因为我是一个很念旧的人。它好像没有加到盐巴，这样选择。Hello 大家，我现在要赶快出门了，我怕我有一点小迟到。然后为什么我今天戴眼镜呢？因为我今天就不知道为什么，我今天起床的时候，右边眼睛眨了就会痛。然后我刚刚很仔细看，发现我眼睛下面就肿了一点点，我不知道那是不是针眼，但它也不像，我怀疑是痘痘，但因为它不像针眼，所以我想说先不要戴隐形眼镜好了。好了，我要出门了。生日卡片，我给他的小饼干。你要跟他拍照吗？我大概9点半起床。你穿这样超好看。我们两个穿一样啊，他穿粉红，就上次出去的那个。你等下可以脱掉。哦，我看到了。很好吃，完全。你有找到同一个牌子的？去买把它拍起来。今年纽约感觉很好吃，狂欢伦敦感觉很好吃。不找了。很赞吗？很脏。哦，你说很脏，因为人太多了。大姨吗？想想看你在怕什么？你有跟你妈讨论过吗？这是什么东西啊？感觉是那种马铃薯。不好吃吗？你觉得不好吃？洋葱，你要什么？我觉得不好。这是什么？那你加那个葱糖。我那天去吃大户。你说什么？哎，我快说说不吃，超多。真的？真的吃完饭。你吃什么？大户屋。然后你有买臭臭裤吗？没有。然后你真的吃完饭，真的假的？它没有像那种透炸的，还是非中很我除了吃一餐的就是不在家。你知道我们店里面有那个外送，反正就 Uber 跟熊猫都有。然后你知道很多人就是他们只是进来买个面包，然后所以他们都会戴安全帽。然后我们都会说取餐吗那边，但人家根本就客人，人家根本就不是做外送了。我们在 Uniqlo，我今天刘海怎么回事？很好看呢。我们刚刚去 DJF， 然后今天刚好那个什么艾丽莎莎一日店长，刚才顾门。他买了。好可爱哦！他找到一件跟我很像的裙子。耶！他这种时候，然后我还念情书唱的时候，你念给他听吗？然后旁边有几个同学，后来怎么答应？对，同一脚，然后长在附近，然后我就去那个叫什么，我就去冷冻，他在拍天空。他跟我借，然后别人跟我说会另外套。我买了这个包包，
妈妈打来。我刚刚要买的那个包包没有货了，礼拜六再来拿，先调货，因为它那个就是有一点脱线，我就。嗨，大家，我回家了，我现在在厨房。我妈叫我先来洗个米，因为她今天晚上要煮饭，然后我们今天晚上有螃蟹。不知道我眼睛，希望不要是睁眼。我现在其实还是有点痛，但我不知道到底是痘痘还是睁眼。今天呢，没有买到衣服，我买了2罐 Himi 的温和卸妆水，因为它现在就成品有那个特卖会，然后买1送1，一瓶才150，我没有用过，试试看。然后这个是他给我的生日卡片，我来看，谢谢琪琪。我现在会不会太邋遢？我发现了一件事情，超好笑。我爸根本就把饭蒸好啦，我根本就不用再蒸了。我可以给你们看一下，就是我从小到大，大概从国小一直到现在，朋友送给我的卡片我都放在哪边，因为我是一个很念旧的人，我就是连那种可能上课然后传的那种小纸条，如果有被我收起来的话，我基本上都是留在这个袋子里面。你们看，这个是我国中的那种运动服，然后这个是我就是国小的一本本子，然后这个里面是大家写给我的，就是一些话，拍给你们看。这是我国小6年级的样子，你看这个是什么？那时候很瘦我国小就是长这个样子，然后我都把就是卡片留在这边，你们看超多的哦，就是什么很多小纸条什么，全部都在里面。你们看，我就是连这种东西都会留这个是我就是国中的记录吧。然后你们看，我就是一路胖，然后9下的时候这边瘦了，但是呢，因为那个叫什么，反正我高中就胖了10公斤啊，所以没有用。这是我国中的毕业纪念册，给你们看一点点。这是国小的，反正我就是真的很喜欢留这些东西，跟大家小小的分享一下。今天这个卡片我就丢进去里面了，很久很久，就是偶尔会稍微看一下，然后看一下就会自己变得很惆怅，因为其实现在这些朋友基本上都没有什么联络了。但你们知道，人生就是这样。我来找找看有没有什么很白痴的纸条，可以给你们看一下。这个你们看，之前写这种纸条还会分那种1、2、3，很好笑来看看这个。然后以前都是用那种便利贴啊，大家知道吗？大家现在还有在经历吗？还是就是现在都是直接上课用手机，哈哈哈。说你有听到什么谣言说我喜欢谁吗？然后我说没啊。某一个人跟我说你跟某一个人告白，他说科科，抱歉什么什么什么之类，我就觉得以前到底在干嘛？也太好笑了吧！好啦，我不要看了，等一下看一看。好，我要去洗澡了，晚上吃螃蟹。大家，我今天要去打我的第2剂，然后你们一定会觉得为什么他看起来一脸刚睡醒的样子？没错，我真的刚睡醒，好肿哦。然后呢，我要先去吃个早餐，我被我妈交代说要先去吃早餐，不然我原本来想说打完针再吃早餐，但是这样子好像可能会昏倒还是干嘛的，所以
一定要先去吃早餐。我刚才知道这件事情，然后我想说，我可以戴个帽子就出门了。然后现在外面下着雨，啊，好烦哦。这太小了吧？给你们看我的岩柱，它被我妈搬上去了。因为这几天我都一直放在我们客厅的，就是桌子上，然后他们好像觉得很定得，然后我妈就搬上去了。她居然不怕摔到！你们以为我会带你们去吗？我才不会带你们去。我这是在花博达，上次在我家附近的一间诊所，然后反正我家离花博还蛮近的，大概走20分钟吧。20分钟怎么感觉好像不算近，但其实蛮近的啦。我想说，那我就自己走过来。啊！排队排到一半逃走，因为我想说那个人早餐店人太多，怕会来不及，所以我先来 7 买点小东西吃好了。我要走回家了，我还是没有买早餐，因为我有点不想吃。然后那个人又很多，就想说算了，不要等。你们看，好恐怖哦！它猫头鹰超像真的，我刚刚经过，我想说太恐怖了吧。我要来开个包裹，我刚刚已经稍微整理了一下房间，因为我最近房间小乱。噔，哦，它是这样开的，我以为是这样子。我的午餐来了，我刚刚订了星际粥，然后我吃海鲜锅。你们知道我从星际粥的，我好像从140还150吃到现在已经变成200多块了。反正星际粥一直在涨价。最近迪士尼不是上线了吗？然后我就先跟我姐借来看，然后我真的觉得超级赞，因为我很喜欢皮克斯，大家应该都知道。然后其实我小时候很喜欢看一些迪士尼的真人卡通，孟汉娜，然后少年魔法师、歌舞青春，什么夏培的星光大道，然后还有就是小茶与寇弟的顶级生活，反正那些都是我小时候超爱看的。它好像没有加到盐巴。他在跟我开玩笑吗？他没有加到盐巴，没有味道。我刚刚把保养品都换进去了，我觉得很赞诶，就是这样排站好，比原本好多了。
然后这个又防尘，但是这个屏幕宣言的放不进去，所以只能放旁边，高了一点点。但是一般的像这个敏感话题的，它就是有点刚刚好可以卡进去。我现在要来睡一下，因为我刚刚打完第2剂，然后就觉得头有点昏昏的，是没有发烧，也没有觉得超级不舒服，比第1剂好多了。目前第1剂我大概发烧了1天半吧，然后现在是没发烧啦，但是就觉得有一点点昏昏的，就是神神。然后我想到一件事可以跟你们讲，就我刚刚不是去打疫苗吗？但是因为我未满20岁，就是未满20岁好像要家长陪同，然后反正我今天就自己去，然后那个人就很大声的讲说你未满20岁，他的口气应该是你，他也没有那么凶，他就是说你未满20岁，然后他就请旁边的那个工作人员带我到另外一个地方，就是一个长桌，然后那个北北就看着我说你没满20岁哦。然后我就笑，然后他也在笑，超尴尬。后面前面都很多人说你未满20岁，你先去旁边填资料。反正他就是要填一个那个家长的同意书之类的东西。然后还好的是他不用现场来，家长不用现场来，你就拍照传给他，然后请家长爸爸或妈妈在上面用手机那种赖的那个内建签个名就好。很尴尬。我起床了，然后睡醒之后就感觉舒服多了，就没有那种昏昏沉沉的感觉，还是只是因为我自己昨天没睡饱，不知道。但是我就感觉我现在肚子饿了。你们看，我刚刚稍微拖了一下我的地板，好久没打扫了。还敢说？我们来开箱一下我刚刚去领的包裹。我趁就是屏幕宣言啊，他们黑五的时候买了他们家的灵芝乳液。虽然说我是他们家的粉丝没有错，就我真的好爱他们家的东西，但是我没有用过他们的灵芝乳液，因为他们之前出的时候，我那时候皮肤状况就不是很稳定，所以我不敢用一些其他的保养品。然后我就趁这时候下单了他们的灵芝乳液，因为这个真的超划算，就是你们买它一个灵芝乳液，然后它就会送你这个灵芝水，然后是3瓶，这个是几 ml 的？3瓶30 ml 的，就是总共有90 ml 的灵芝水。然后我觉得这个包装带出去真的很方便。然后它1瓶乳液加上90 ml 的灵芝水，好像才好像不到2000块吧。好像1700、1800左右。然后它这个乳液是100 ml 的，之后再来试试看。然后下一个要开箱的东西，我超级期待，因为我没有买过他们家的东西，但是我一直很喜欢他们家的形象啊、设计，他们家的 logo 设计我真的都很喜欢。就是 Mini Matters 它。这么大箱，而且我真的要给你们看一下它的包装，它的包装真的好可爱哦，就是真的很受不了哎！你们看，它连这个箱子后面都那么可爱，太可爱了。其实我没有买很多，我就买2样，但是我不知道为什么会寄那么大的箱子来。你们看，买了他们的这个叫做花花的家，它是一个亚克力的花瓶，我想要这个好久了。然后这次看到还有现货，我就直接买下去。这个超级可爱，受不了！你们看，超可爱的。你们看，超可爱的。但是，我不知道我拿到的是瑕疵还是怎么样。就是，它这个上面有一点点脏脏的，然后感觉有一点点掉漆。你们看这边掉漆，然后这边有点脏脏的。然后这边
它就是直接一个洞不见了。怎么会这样？这是正常的吗？是不是不太正常啊？要不要跟他们客服反映一下？因为这个也要780，讲不出话。好，没关系，我们再来开下一样。下一样我是买他们家的帽 T， 这个是他们11月的新品。然后我觉得这个帽 T 超级可爱，我那时候看到他们的照片一出来，我就我一定要买这件。我买 L 号的，好，稍微跟大家开箱一下，然后那个花瓶我应该怎么办呢？我决定跟他们的客服反映看看，不知道他们会怎么处理，但是因为我觉得就是这个东西780，然后我收到这样子，我真的觉得就不是很开心。Hello， 大家，我来跟你们更新一下，就是我跟客服反映之后，然后他们处理的速度，我自己很满意。就是我大概是那一天的下午1点半左右寄信给他们，然后他们大概还不到2点就有回我信，然后很阿莎利的就直接说要帮我换货，然后请就是司机来跟我收货，然后直接换一个新的给我。就我觉得他们客服的回信的速度，还有他们处理事情的速度，我觉得是很快，就是真的就100分。然后他们就换了一个新的给我，就在那边。然后我自己拿到这个之后，就有觉得可能是他们上一个没有仔细的检查，因为其实就是我不确定收到这个商品的每一个人是不是都有一点就是小小的瑕疵，但是对，只是我很怕是我自己太吹毛求疵啊。但是我觉得我收到的这个就有比较好，就是没有那么多瑕疵，可以给你们看一下。你们看，我觉得就好很多。